大家好，我是郭医生，今天再给大家科普一下关于咳嗽方面的问题。咳嗽大多数分两种，一种是没痰的咳嗽，干咳；一种是有痰的咳嗽。那么如果您是干咳又没有严重的慢性病，而已经被诊断了您是一个普通的呼吸道感染，病毒感染也好，细菌感染也好，都会引起，因为呼吸道感染嘛，都会引起多多少少的咳嗽。那么这种情况下，如果您是没有痰的干咳，你可以使用止咳药物，因为这个咳嗽它只会影响你的睡眠和影响你的这个工作还有生活。你们不用担心病毒感染、细菌感染引起的这个呼吸道问题，它就是要刺激呼吸道的，它在一段时间内就是要让你干咳的这没有什么可怕的。你可以使用止咳药物，比如说右美沙芬这是比较好的一个，也是比较常见的一个止咳药物，每次10毫升、15毫升或者20毫升，一天2次到3次，根据你的这个情况可以使用这个药物。但是你首先要去医生那里先诊断一下你为什么咳嗽如果你是个老年人，80、90岁了，咳嗽的时间都是在你平躺的时候，你可别吃右美沙芬，你要去心内科看一看你是不是心衰心衰也会引起这种咳嗽的。所以说你一定要让医生诊断之后，如果你只是一个普通的呼吸道感染一个普通的感冒或者流感引起的这种咳嗽，而且往往都是在呼吸道感染之后的3天、4天、5天才引起的这种咳嗽，那么你可以吃止咳药，干咳可以吃止咳药。如果您是有痰的咳嗽，那么这种情况下，我不建议立即使用止咳药物，你可以使用化痰药物。2岁以上的小孩以及儿童和成人，只要你大于2岁了，都建议使用化痰药物，或者你多喝水也行。如果你的痰非常的浓，那你就吃化痰的药物。而且我鼓励你咳嗽，甚至于你可以让人帮助你这个拍后背，鼓励你咳嗽。为什么？因为你这个咳嗽对于你来说是有益处的，你是要把痰从呼吸道里排出去的。这种情况下，我就不建议你止咳了。那么如果呼吸道感染之后，你又是有痰的咳嗽，又是咳嗽比较频繁，咳嗽晚上都睡不着觉，怎么办呢？那么治疗是这样子：白天化痰鼓励咳嗽，晚上可以吃右美沙芬用来止咳，就是为了睡晚上的觉，就是为了让你晚上睡觉。但是白天是一定要吃一些化痰的药物比如说木舒坦氟氯施乙酰半胱氨酸这些化痰的药物来进行化痰，并且鼓励您咳嗽，因为你要是有痰是一定要把痰排出去的。然后与此同时，还是要去医生那里看看你是由于什么疾病造成的这种咳嗽。因为之前的几个视频我已经说过了，咳嗽只是一个症状，而不是一个疾病。你还是应该去医生那里看你为什么咳嗽，你为什么干咳，你为什么有痰的咳嗽。关注我的视频主页，那里有更多的医学视频。谢谢大家。